木瓜说电影角度很新颖，今天给大家带来黑色惊悚片《血色孤语》。在一次公司举行的派对上，性格孤僻的小帅认识了性感迷人的女神，他想和女神约会，却屡次失败。在一次下雨天，他意外搭乘到了女神，并和女神在车上有说有笑。由于小帅开车注意力不集中，他撞到了一头鹿，恳求小帅来个痛快的死，小帅照做了，但是女神却大惊失色。小帅想给女神解释，却失手把女神杀死了。小帅不知所措地跑回家，把此时的状况告诉了小猫小狗，两个家伙也提出了不同的意见。小帅最后还是决定毁尸灭迹。此时，小帅的精神病主治医生打电话过来，告诉他该吃药了。原来小帅患有精神病，不好好吃药就会出现幻觉，和小动物说话其实都是他的幻觉。在医生的建议下，他准备回家吃药，但是在吃药之前还有一件重要的事情要做。他把女神的尸体用锯子给做成了无数的餐盒，更是将女神的头颅放在了冰箱中。随着疾病的加深，小帅竟然能跟女神头颅对话。在女神头颅的建议下，小帅服用下了药。吃下药的他恢复了正常，回到了现实世界。在这个脏乱不堪的屋子里，他发现猫狗不会说话，连头颅都变得恐怖起来。接受不了现实的小帅选择逃避。他炸毁药丸，回到那个美好的世界中。一觉醒来后，一切恢复了正常。他吃着早饭，和女神聊着天。女神说他待在冰箱里太孤独，想多一个头来陪陪他。小帅把目标放在了一直暗恋他的悲催女身上。悲催女中了套，他把悲催女带到了他以前的家中，并和悲催女讲起了他痛苦的童年经历。原来小帅的母亲同样患有精神疾病，而且生活却在时刻打击着他。为了提早解决痛苦，母亲祈求年幼的小帅杀死他，结果小帅照做了。也正是从此是开始，小帅每当看到有人濒临死亡时，他便会帮助对方解决痛苦。悲催女为了安慰小帅并亲吻了他，小帅心生怜悯，和他谈起了恋爱。可是好景不长，用情太深的悲催女私自来到他的家中，房屋中的血腥场面让他大吃一惊。想逃跑的悲催女随即领了盒饭，小帅把她的头颅和女神的头颅放在了一起。闺蜜小胖见消失已久的悲催女没有来上班，于是前往小帅的家中询问她的下落，结果惨遭小帅杀害。就这样，三个头颅一起放置在了冰箱。这下冰箱可热闹了，贱男还打开冰箱和他们聊天。而此时的小帅内心已经彻底崩溃，不知所措的他来找医生倾诉，并把杀害了三个妹子的事情告诉了医生。医生想要报警，却被小帅给扛回了家。而与此同时，小帅反常的举动很快就引起了公司同事的注意，警察很快就赶来，包围了小帅的住所。小帅逃跑过程中踩到了煤气罐，引发了大爆炸，所有人都挂掉了。故事结束。因为缺少真情的陪伴而导致无限的孤独，真的可以把人摧残的体无完肤。其实每一个人都无法逃离孤独，内心再强大的人也需要他人的陪伴和理解。好啦，看了我的电影就是我的人啦，点赞加关注，看电影不迷路，我们下期再见。